新浪娱乐的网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音乐剧演员郑云龙。前几天在那个小年夜春晚，也知道您身体好像出现点问题，然后现在好点了吗？康复了，康复。康复。嗯，谢谢大家。那这次也是第一次参加春晚嘛？对。心情如何？很激动，很开心。嗯。会有紧张吗？肯定紧张，就是谁参加谁都紧张。那有跟那个一些参加过春晚的前辈们求教一下经验之类的？没有，我不认识，第一次见的，不好意思求教，为什么会设了一个减肥的这个目标？我是个易胖体质，所以我时隔一段时间就需要减肥，减肥会经常发生在我的人生里，那人生的巅峰体重曾经到达过200，200，100公斤就是，那最快胖的速度呢？到过多少？最快胖的速度？对，就比如说我可能10天胖了10斤啊，这种。啊，那倒不，那可能就是过年期间很容易胖，一周反正胖几斤是有的。那理想体重是多少？距离理想体重现在还有多长的路？这没有什么理想体重，就是以健康为主。人只要是体重一大，会就身体会出问题嘛，所以还是要以健康为主。那最近也是在那个吐槽大会上表现很亮眼啊？是吗？嗯，对啊，大家都在夸赞，觉得哦，郑怼怼又出现了，对，太尴尬了。之前好像一直不太喜欢网上冲浪，然后那这次为了在舞台上就玩点梗啊什么的，有没有恶补一些功课？没有。那些梗是就是你编剧写的。现场能分享一个最新 get 到的这种网络新梗吗？现在。或者一些饭圈用提词儿，快！网络新梗，你随便说一个。对，那些饭圈缩写什么的，有人考过您吗？谁没事考我这个玩？除了你们这些采访的人，谁会没事？来，过来，我考你一下网络缩写。也没有看那个粉丝们刷过那些评论之类的。看不懂，还看它干嘛？对不对？不看哈。对啊，你又没办法查字典。这次春晚连排路透的时候，被拍到那个发型特别的狂野嘛。是吧？对。啊，第一天是吧？第一天因为我跑步跑的。怎么还跑着过来吗？第一天是因为那个开场的没有通知我，及时通知我，所以我只能跑过来，要不坐车是来不及的嘛，所以一路跑过来的。你私底下造型也是很随心所欲的吗？造型，我私下不造型。但是前几天就是你的那个郑云龙金丝眼镜呢，可是上了热搜。然后呢？网友就纷纷调侃你是美行凶嘛，有没有什么获奖感言？没有，就是一脸淡定的滑过去，看到这种热搜。就快过年了，然后经常有粉丝说，我可以向自己爷爷奶奶介绍 idol 了，因为有的粉丝就会说啊，爷爷奶奶，你看这是我的男朋友，那对于这件事儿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就很多人说我是他男朋友，跟他爷爷奶奶说，对，为什么要这么说？那不骗人吗？对不对？那你希望不太好？那你希望粉丝怎么向长辈介绍你呢？音乐剧演员。那就是能不能帮这些回家遭遇催婚的粉丝们支个招？支个招？就这个东西不没必要非完全要躲避嘛，你到了结婚的年纪就是还是得结。然后都说2019年是很难的一年嘛，让你印象比较深刻的这个我太难了的瞬间是什么？很难是哪个难？就是困难的。困难的难。2019年很难的事情都还行，没有什么难关是克服不了。不过都还挺顺的。也不是顺，这没办法，你咋办？对吧？那你对2020有什么期待吗？就希望身体健健康康，然后也希望一切都顺利吧。